的是走你哇、哦大家好，我是郭郭啊，好久没吃牛头了，你看今天花了800买了个这么大的，正好过年家里人多啊，给大家做个麻辣牛头，走。这个牛头要先给它洗一下啊，来点洗发水。好了，走，回家。哎呦，然后啊，把牛头放在火上面，把毛烧一烧。哇，可以了啊，我们现在把它拿出来。哇塞，哎呦，然后啊，我们把它表面这个烧焦的地方给它刮干净。然后把处理好的牛头下锅，给它焯一下水啊，葱姜白酒，焯好水了，我们现在再给它捞出来啊，再清洗一下。然后啊，我们再来炒一下底料啊，先在锅里面倒一点点油，然后放冰糖，看到没有，给它炒成这种枣红色啊，一会儿炖出来的牛头啊才嘎嘎的红。然后我们放入屏幕上的这些调料，再来点葱姜，然后再来上一大勺这个红油郫县豆瓣酱，一碗生抽，一大勺蚝油，开大火把它的香味炒出来啊，加水，呜呼，放牛头，呜呼呼呼呼，太猛了，这个太大了啊，然后来丢丢盐，老抽，味精，然后给它盖上锅盖煮4个小时，焖一个晚上。时间到了，让我们来打开看一下。哇，有没有食欲？让我们把它拿出来啊，去锅，兑点水，麻辣牛头，咱们来尝一下味道怎么样啊？哇塞！这大牛头，哇！我勒个去，这个耳朵嫩啊！来，爸爸吃这个嫩的，来，老妈吃块瘦肉，哇！嗯，这个香啊，麻辣鲜香，比我们这边的猪头饭还好吃啊！哇，大牛头就不一样，真的很好吃啊！大口吃了感觉真好，这大牛舌真不错。嗯，这吃的好过瘾啊！马上就要过年了，在这里提前预祝大家新年快乐，顺风顺水，顺财神，干杯！那今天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都看到这了，不要忘记给你姑姑点个关注呀，明天见。